禅口在宽如色空坤，口在就是理解明白的意思，禅就是女生说的我，如果是男生呢就用蓬蓬蓬，口在宽如色空坤，宽宽如色就是感受感觉心情的意思，我靠在宽如色空坤，空就是汉语中的的，坤就是你，你的就是空坤，就像这一句简单的话里面姐姐已经学到了五个单字，对，学到了禅是我，靠在学会了，靠在就是明白理解的意思，宽如色就是感觉感受心情的意思，空坤就是你的意思，所以这一个简单的句子里面其实我们已经学到了不少的东西，对吧？ OK， 我们回到句子，禅靠在宽如色空坤，禅